老年生活怎么过？台东池上乡有十二位年龄加起来超过千岁的阿嬷们，最近他们发表了画册，还开心的到台北举办发表会。画画对这些千岁阿嬷们来说，不但帮助他们走出丧偶之痛，也为他们画出人生下一段旅程。10月8号这一天，池上乡28位阿嬷们开心的在火车站集合，大包小包行李，如同远足般兴奋心情。他们要搭火车上台北，参加自己的画册发表会。阿嬷们表情很开心，心情却很忐忑。车窗外飞逝的风景快速变换，摇晃着。对阿嬷们来说，人生一段新的旅程即将展开了。发表会上，阿嬷们卖力的拉二胡唱歌，这是过去从来没经验过的公开演出。书本里头卖的是这12幅画，12个作者年龄加起来超过千岁，每一幅画都有一个阿嬷的人生故事。难得上台北，雨却下得好大，影响了发表会的人潮及画册销售。但这样的雨对见过大风大浪的阿嬷来说实在算不了什么。画里的创作元素从这片土地而来，恣意生活的野鸭，草原上散步的牛群，池上的田园美景是最美的素材。喂，我来啊！赖定妹阿嬷也是画画班成员，今年80岁，走进自家后院的菜园，带我们去看她种的苦茶树。这条是苦茶啦，哎，这是野生的啦。啊，我搬回来是白白的，我就甲倒伫遐，我伊就伫遐发的落去的啊，安尼发的啦。赖定妹阿嬷60岁前，靠着屋后这块地。田地里所有能种的都种，空心菜、小辣椒，结实累累的木瓜，收什么卖什么，靠这块地养大3个儿子和1个女儿。童年贫困，婚后辛苦，阿嬷这几年才开始懂得享福。拜一就去天公庙遐吼，遐有活动中心遐做花，嘿，剪花啦。啊，拜二就去做遐人啊啦。嘛是伫图书馆啦，啊拜三就去老人会唱歌啦，嘿，啊拜四就去画图啦，这老师教，安尼啦，一礼拜4个课，嘿。啊拜五休困。拜五就休困啦，啊一半拜啊，那迄有人要招去对佚佗，就走去佚佗安尼啦。阿嬷在池上画画班学画画7年了，一卷一卷的画，性格活泼的她恨不得全说给你听。伊只路中个啊，停个啊，啊伊伫只停个啊，嘿。即只就是你熟悉个，你只。诶，无共只啦。无共只。嘿，即只是赤牛，啊，即只是水牛，嘿。即是拢伫个池上个牛。对。即是伫倒。即哈？即是伫迄个天堂路迄边，嘿。啊，迄丛树啊，足水哦，足侪人去翕相，嘿。是金城武那张。哎，对对对对，这一幅是他最喜欢的画。
两个人，两棵树，一个家，两只鸟对望。这幅画隐含了她对过世丈夫的情感。这是阮头家啦，吼，啊，这我啦，我画啦，我乌白画同款啊，个，啊，这两丛树啊，伫两边啦，吼，啊，这厝啦，一摆摆会望到做伙去做工课呢。就是像安尼吼。阮头家人介好。悠悠小镇，岁月如云彩飞逝，似乎不留下痕迹。物换星移，小镇风光半世纪来都没有太大的变化。转一个弯，到了隔街李黄香妹阿嬷的家。阿嬷今年96岁，是画画班年纪最大的宝贝。阿嬷穿了大红衣，戴上珍珠项链，盛装接受采访。她的听力、记忆非常清晰，回答问题一点都不马虎。一本又一本的画作，池上田间小动物，色彩艳丽的鸟都画进来了，充满童趣与乡村回忆。这张是啥？树啊，树的来，诶，中间有个沙沟啊，沟，沙沟。这是沟哦。树啊，脚都拔骨啊，这嘛犁田的骨的，鸟啊，中间乱飞。这就是这无话古装画，这是布田，这是鱼啊，人家滚鱼啊啦，布田的啦，拢是。亚克力画也难不倒他。今年最新的大作是这一幅水果静态亚克力画。这面老师改啊，是讲老师讲这是布，这条是布啊啦，这条两条菱果，嘛吊彩。要怎么改？老师的呀，哎。收录在画册的这一张画，有阿嬷成长的故事。阿嬷童年土地公旁的小树，如今长成大树。陪伴阿嬷童年到老年的这棵树，把它画下来，像是对生命的一种回顾。70岁前卖木炭种田为生，86岁织毛线，90岁学画画。96岁阿嬷一双巧手，令人赞叹不已。这是花鸡，落啊，盐鸡。凉风，这内底拢我家己做的啦。满桌手工艺品，随意编起针织，每一针都不会出错。一阵啊，几啊年啊，一阵啊，这一只50块，我做老一只来看。那未记得哦，做提出来看都会晓做啊。每到周四，池上阿嬷们一大早就会聚集到图书馆报到。白发苍苍的阿嬷们如同小学生，怀抱前进心情，专注在画笔上，一笔一笔耐心的画。你今天爱画金吗？你无够金了哇！看不出你光线在哪里。对，它主要就是它的那个角度的。对，你的那个光线不处理好，看图的人有没有？看画不？好，那你这边亮有没有？那你这边就要相对暗。哎，你试试看。我现在慢慢已经走出来了，先生过世我就走出来，有一阵子我真的。感情很好，光线在，老师实在好。不管你画再丑，他都说啊很漂亮，很漂亮。所以我们觉得说啊，老师就说很漂亮，我们就再来画这样。一人独居74岁的苏阿嬷，她种的米闻名池上，拿锄头的手拿起画笔，线条千丝万缕。第一次拿笔的时候也不会拿啦，拿
拿锄头比较快吧，拿比还拿尺来量呢。那来画画的阿嬷大部分都是丧偶，好，所以她很孤单的。那子女一般都不在身边，那她来这里的话，我们不仅要照顾到她的心灵，那她的身体呢，我们也要好去顾及到。所以每次来上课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察言观色，嘿，先看她的脸色。她今天脸色如果 OK， 那今天她就是舒服的。如果她今天的脸色不太好，那我们可能就要去想，是不是昨天晚上没睡好，或者是今天身体出状况，或是心情不好，所以我们要在这几个方向去做处理。画图基本上老人家的手会抖，那坐也坐不久，啊，还有眼睛，啊，模模糊糊，那看久了就会痛会花，然后那个飞蚊症就来了，所以这个地方我们都要非常注意。借由画画陪伴，色彩抒发，从老师同伴柔软的话语中得到安慰，渐渐的压力从笔尖释放，色彩由灰暗变明亮。我们会朝这个帮助自己帮助别人的这个方式，好，在这个绘画上面呢走出来，好，并不是说你在那个图画纸上一直画，那我们就可以卖米啊，好，我们实际上最有名的就是米，那我们可以结合米，好，在米的上面呢，我们就可以写故事，好，加上阿嬷的话，那这些都可以帮助阿嬷自己本身哦，让她在最后一里路啊，人生的最后一路能够更有价值。画出人生故事，池上阿嬷布满皱纹，力气有限的双手完成一幅一幅色彩饱满、情感丰富的画作。腼腆的笑容，勇敢展示自己的创作，拿起画笔，圆了梦想。东西方老人追梦形式或许不同，西方老人家可能更疯狂些。Chance to grab some fresh air while there's still some left. You know, studies show Americans need to walk more. 两个老人家结伴徒步征服美东全长3500多公里的阿帕拉契山径，家人起初完全不谅解。Just my husband wandering off into the woods, surely to be maimed or killed or contract some ghastly parasitic disease, which, if lucky, will leave him propped up in a chair, drooling into his own bib. Well, they say the Appalachian Trail is like life. You don't know what's ahead, you don't know what's going to happen next, but you give it your best shot. Best. So on that note, we go. We go.到老年这个时间嘛，我们说是一个生命的一个统整，他去回忆他过去有什么成就，或者说有什么遗憾，他可以再去追，或是他要去弥补。那其实我们的身边确实是有很多这样的故事。当一个梦想完成的时候，他可能只是生命中的一个小阶段哦，其实还没有到最后呢。哦，但是你会觉得这个生命有意义了，我们要再走向下一个。阿帕拉契山径确实像人生路，上午晴朗，夜晚却来了大风雪。Just like you said, Bryson, AT, you never know what lies ahead. So it appears. 有时也很荒唐。Jesus, two fucking bears staring right at me. Oh, goddammit, Bryson, get some sleep. Holy shit. If they come for us, play dead. 你以为是绝处了，但还有更深的山谷。冒险为了眼前这一片美景，谁说老年不能有梦想呢？生命若将尽，此刻也快乐。
老年生活的确可以是另一个精彩的第二人生。看趋势，说真话，独立特派员，谢谢您今天的收看，我是陈廷宇，我们下周再会。